鼾声如雷贯耳，吵得人睡不着，而且还有类似机车发动不顺的卡卡声音。现在上班族不少人晚上困不后，打呼声不仅吵到别人，连自己的睡眠品质都跟着下降。很像坦克车啊，就是随时然后会发个炮之类的，然后或是吹包子啊什么的，睡觉都睡不饱啊，然后都黑眼圈上班啊。杨先生深受打呼影响，因为工作关系，常常倒在沙发，马上就睡着，但鼾声却异常大声，甚至有不规律的频率发生，越睡越累，精神也不好。做过睡眠检查，才发现睡眠中止症已经上升。去做那个睡眠检查嘛，然后一整个晚上，然后他会告诉你说，你超过60秒不呼吸的，还是超过30秒不呼吸，超过20秒不呼吸，会有几次这样子。像我超过20秒不呼吸，大概会有70-80次。而像杨先生这样的个案并不算少见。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统计，全台慢性失眠盛行率约20.2%，推估全台湾至少有460多万名患者。医师指出，常见的睡眠问题分为3种。第一种是入睡困难、作息不规律、睡前使用3C 产品等等。第二是中途觉醒，除了心理压力之外，也需要留意是否跟打呼、呼吸中止，还有夜间缺氧造成反复醒来有关。第三是睡很久却越睡越累，这种情况需要警觉。如果合并打呼、晨起口干、频尿、白天嗜睡，都需要进一步就医评估。包含了日间精神不济，然后觉得怎么睡都睡不饱，情绪易怒、头痛。或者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有大声而且不连续的打呼声，就要尽速到睡眠中心去寻求诊断以及协助。根据数据显示，全球约有9亿多名成年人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其中将近半数是中重度。现行传统睡眠检查资源少，民众排队至少得半年到1年才能获得住院检测机会，严重延缓了治疗黄金期。睡眠呼吸中止症就会造成身体长期的缺氧。今天身体一旦产生缺氧的状况，就可能并发产生高血压、心脏病、糖尿病、中风，甚至有猝死的可能。那我们氧气对我们的脑部跟心脏都相当重要。那特别是脑部，当脑部的氧气的含量减少的时候，会让我们的思考的脑力会变得比较慢。那甚至我们这个泛称认知功能。那认知功能对于说我们在白天的工作的专注力还有记忆力，都会受到影响。现在有医疗团队透过 AI 技术来简单判断，民众可以请家人录制睡眠音档。第1等级是绿灯，就是单纯鼾声，不伴随呼吸中止，风险低。第2是黄灯，鼾声音量超过70分贝，对同床伴侣或室友造成困扰，建议评估改善。第3是红灯，鼾声伴随呼吸中止，代表呼吸道完全阻塞导致缺氧，是危险状态，建议立刻就医。医师建议提早就医，可以提供方案，包含正压呼吸器或手术以及减肥计划，都能减缓打呼造成的后续影响。我们有一个口诀叫做一低升3高。什么叫一低？当身体的血氧低的时候呢，就会让我们的身体的机能会过度活化，产生3高。那个3高就是我们熟知的高血压、高血糖跟高血脂的状况。那甚至3高呢，就会产生一重。也会让我们的身体的体重就会变重，那身体变重之后更会让我们在呼吸上面的这个压迫就会更加明显，让我们在鼻子吸了空气之后，空气到我们的身体的血氧的浓度又会更降低，就会变成一个恶性循环。鼾声如雷，难以入眠，这睡眠债不好好处理，恐怕得花更多心力来偿还。TVBS 新闻杨清波、蓝玉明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